大家好，我是中药人阿飞，是河南禹州一家中医馆的药师。今天和大家分享我们中医里的一张名方二陈汤。二陈汤可以说是治痰基础方。我们人一到中年以后，往往会出现痰比较多的情况。那么从中医上来讲，痰产生的根源往往和脾的功能最为密切。那么脾在我们人体当中主运化，我们人体吃进去的东西，喝进去的水要转化成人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，并且把这些营养物质输送到人体所需要的地方。脾的作用是最为关键的。那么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脾胃的这种运化功能会慢慢的衰退，甚至出现了一些失调，往往就会产生了痰。那么产生的痰表现也不一样，有的人可能表现为咳嗽、痰多，还有的人则表现为其他的疾病。比方说，有的人表现为头晕，也有的人表现为癫痫，甚至是一些怪病。所以我们过去讲怪病多痰，那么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下二陈汤。我们可以取姜半夏6克、陈皮9克、茯苓9克、甘草3克，用水煎煮后，早晚分2次，空腹温服。一般来说，我们连服7天就可以取得一定的效果。在临床上体会，二陈汤对咳喘病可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张方剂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是中药人阿飞。如果你有健康问题，欢迎私信和咨询，当然最好还是到正规中医馆去诊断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了解健康知识。下期